大家好，欢迎来到摩天下美丽满天下，这里是由摩天下全程冠名播出的大型调查真人秀节目《你正常吗》。大家晚上好，我是华少。大家好，我是 Ella。是的，来到这里呢，每个人都要回答这样的一个问题，那就是你正常吗？是的。马上呢，我们就请出今天的参赛者。这一位呢是出生在温州，生长在西班牙。西班牙该不会是公牛一只吧？哎呦，27岁的市场拓展经理林若愚先生，掌声欢迎！哇塞！哇塞！啊，你要干什么？哎呀，哎呀呀，好害羞！哎呀呀呀呀呀呀呀！是是是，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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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呦，真的被我猜对了。西班牙公牛一只啊！林若愚先生啊，先跟镜头前的朋友问候一下。哎，大家好，我叫林若愚啊，我是欧洲市场的拓展经理。如果你拿到了100,000元的心愿红包，你有什么心愿想要达成呢？因为我工作原因，所以很少看到我父母。那么我希望今年正好是我父母34周年的这个 anniversary， 就是他的结婚纪念日，所以我希望当时他在30多年前在。巴黎埃菲尔铁塔下面拍的照片，我希望今天拿到这个大奖的话，再可以给父母送出这个厚礼，就是让他们再去二度蜜月，对的，就是我们中国说的珍珠婚，好像是珍珠婚，珍珠婚，对，太棒了。那我们今天给你安排这位来宾呢，就是呢每一次只要出场自我介绍的时候都会口吃的一个艺人，就是范范范玮琪，掌声欢迎。这是什么？我看到什么？赶快说，赶快说！允许我用我西班牙的方法的话，跟你打个招呼。西班牙的，是那个血脉喷张的大肌肉吗？欢迎爸爸，耶！嗨，大家好，对不起，一下那个鬼遮眼，就是太兴奋了，太开心了哈。我相信我要在西班牙那么久，就是要用西班牙的热情的方法了，可以大家跳热 ，Flamenco， yeah， ale vamos todo， ale。Money 哦 ，Money 哦 ，Money 哦，阿磊，西班牙的，阿磊，香蜜，啊，怎么？斗牛，你要干什么？你干什么呀？哎呦，哎呦呦呦，哦，抱你啊，抱你，哦。真的会，会哦，要给他一支玫瑰花。Vamos, niño. Vamos, niño. Sale. Me gusta. Me gusta. Ale. Ale. Sale. Vamos, niño. Ay, yo. Ya, chido. Ale. Ale.那你刚刚那个舞蹈里面是什么意思呢？你一直在讲话，阿磊呀，阿磊引这种牛过来，而且的话，他是对自己的话鼓励。哦，他叫牛过来就阿磊，阿磊帮忙。那你刚才冲我，我没有冲你叫，我冲前面，冲着你们，阿磊。好了，有一些肌肉很正常吗？干嘛？好酸的你。现在呢，我们先跟大家来报告一下我们的节目游戏规则。是的，各位，在我们的节目当中呢，你就只能说真心话，因为我们会通过腾讯网络数据400万人的网络大调查，如果你的行为超过50%都跟你一样，那么你就是正常的，因为你是普遍的，否则恭喜你，你极有个性，但我们称之为不正常。所以你的投票决定着你的最终结果。各位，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参加我们的节目的互动游戏，让腾讯的网络大数据告诉你你正不正常，所以正不正常数据说了算。今天呢，我们一共为你们准备了8道题。是的，最高你们可以拿到100,000元的心愿红包。全场给他们鼓掌加油一下，挑战开始。多听你的意见。首先我们来看到今天的第一道题的题干是思密达。思密达，思密达，1000块的心愿红包，1000元。题面是什么？请看，整容，正常吗？这个应该说是思密达就会讲，其实不是非常普遍，我觉得。是吗？而且，因为我们做全国数据的话，是从老到小，而且的话大部分还有男女之分，所以应该男孩子的整容的话几率应该不会太高，所以我相信他是一个小群。
会介于伴侣是整过容的吗？我觉得看不出来就没问题，我觉得这个整容就算成功了。我觉得爱美的心每一个人都会有啦。对啦，所以它正常吗？请把手放在推杆上，各位 good 若愚 here we go， 这名字起得太好了，大智若愚，若愚，但他也有可能真的愚。幸好他旁边有范范。是的，出师到底是马上开门红呢，还是未结神仙死呢？哎呦，当我数到一的时候，请你们决定整容在我们节目的数据大调查当中到底正不正常。3、2、1，正常。我们来看看他们答对了吗？请看，正常吗？正常吗？正常吗？92%觉得不正常，没想到是他一开始的决定哎。在我们的调查数据当中，有92%的人都选择了不正常，而且呢，在整过容的网友投票当中呢，女性要比男性高2倍之多，年龄段呢，41岁到50岁呢是整容年纪最多的时候。哦，因为时间到了，差不多那个时间。而且最有趣的是呢，在我们国内啊，东三省是整容比例最高的。哦，哎，是因为离韩国比较近吗？哎，可能有道理哦。爬个山啊，匍匐前进就到。哎，对，慢慢就走过去了。不好意思，我好奇，有很多女生说隆胸嘛，对不对？那怎么看得出来它是真的还是假的呢？你问的原因目的是什么？啊，因为常常会看到有些大家熟人嘛，啊，有的时候因为我们做这一行，常舞台上他们穿低胸晚礼服，对，就是这个月大下个月小的样子。还有这种事？等一下，你们注意到了？他说这个月大下个月小，他都有在注意人家的大小。哎，他穿成这样谁不看呢？不看干嘛穿这样？不一定啊，你可以看脸啊，你为什么一直往？他穿成这样，我干嘛？我平时也看得到脸，他穿成这样。问题是你不看他的胸，他会生气。对啊，他露成这样你不看很怪吧？没有，我觉得华少哥胸部是看是没有办法看出来真假。对啊，应该摸吧。因为现在可以垫，可以撑，可以怎么样，不一定要这么多水，这么多方法的。对，就是你的内衣里面可以再加一些垫。哦，而且你内衣可以不只穿一件，啊，你可以穿100件，而且你可以顶到喉咙。他为什么讲的那么合理？穿100件，现在很多男孩子怎么的，没肉乳房，他也可以挤出胸沟来。我相信一个女孩子根本没问题。啊，所以这个看不出来，看不出来，所以可能要touch。我觉得如果你是一般的女生这样子在路上，因为大家都会穿衣服，一定看不出来。可是如果你脱掉躺下来的话，就很明显了，一定很明显。有些那种躺下来还很高那种，没有。可是如果一般正常人或者地心引力啊，它一定是往两旁掉嘛。好了，明白了。我们跟各位网友报告，肉眼是看不出来的，好吗？啊，以后肉眼就不要集中在那个地方了啊，除非可以用手摸，或者让他脱光躺下再去。手摸或者让他脱光躺下再去。不要教人家这个啦。明明是你教的，刚刚是我教的，抱歉。好了，接下来到网友体验团的问题了，一样可以领取心愿红包，艾拉交给你了。OK， 交给我喽。哎呦，好真的头发。是的，今天呢依然有8位来自全国各地参与你正常吗调查的小伙伴来到现场，掌声欢迎这8位网友体验团。第一位是来自山东的赵月，以及来自安徽的王毅 ，Hello， 还有来自安溪的可妮，哎呦，以及来自安徽圆圆的古宝，欢迎古宝，哎呦，再来是来自上海张宝福先生，叔叔好，以及来自深圳周强林女士，阿姨好，再来是来自北京的金帅，哎呦，帅。最后呢是来自江苏的徐晨清小姐，哎 ，OK， 好的，接下来的题目呢就在他们8位当中，我们先看大屏幕。以下8位网友体验团中，谁的整容次数最多？这一题呢，价值心愿红包2000元。2000元 ，OK。其实，哎呦，你看上排有一个特别魅惑的。一个金帅先生，哎，长得那么美，有一点像清风，是吗？像不像？是，他有点像范冰冰，对，很像范爷，对不对？金帅，你可以摆一个刚刚范冰冰照片出来那个头疼、腰疼、腰疼、手疼那个造型，有掌声吗？啊，有掌声吗？来，掌声。OK， 首先头疼，好。天哪，你真的好美哦，真的很像范冰冰啊，脸疼，而且嘴。
来腰疼。来是做天哪，来的五倍，他好厉害哦，有没有？好来，我们有，请坐，请坐。来，谢谢姐。那我们来请华少示范一次，好。来，华少示范。牙疼，预备，起，牙疼。是这样，有点晒太阳。好来，腰疼，怎么怪的？掌声鼓励，掌声鼓励。真的每个男人气质都不一样。应该的话，我在怀上在金帅、可妮或者是周妈妈。周妈妈为什么？周妈妈，因为你没有看，觉得她很那种 fashionable， 而且在这个年纪的话，动过可能会。几率更高一点，周妈妈，而且周妈看起来很好，周妈妈真的是状态很好，是年轻的哦。请问周妈妈多大年？周妈妈现在是59岁，59岁，退休职工，看上去像，那真的是保养很好哦，保养非常好，非常。我们有三个选择：周妈妈、金帅或者可妮。好，现在给你们15秒，还有15秒哦。我就相信是要么金帅，要么是周妈妈。五，价值四，两千元的3，到底能不能接受呢？一，对，时间到。作答，说一个答案。金帅，啊，金帅，真的哈、哦。好的，他们选择了金帅。感觉这不是皮跟肉。Okay, 到底这8位网友体验团中谁的整容次数最多呢？到底是谁呢？谁浪，请起立。哎呀，应该要听你的，被我害了。是朱阿姨啊！哎呦，大家掌声给朱阿姨鼓励一下。哎呦，我们要讲，我们要好好的那个访问一下朱阿姨。是。来，朱阿姨，你一共整容过几次？20多次。20多次，是什么样的原因你去整容？因为在我家里，我的确有4个。嗯，我父母、我弟妹都非常漂亮，我姐姐也很漂亮。我在家里非常非常的丑，叫我丑八怪啊！而且我们家里来了客人以后，我从来不在桌子上吃饭，我总是躲在厨房里面吃饭，不出来的，很丑很丑。大家，这是我那个看那个照片，这是我50岁时候拍的照片，看起来有60多岁。哦，那你20多次整形的过程会不会很辛苦？没有觉得很辛苦，长得好看的人不觉得。那我的丑的话呢，在小时候受到那种歧视，那种自卑很难受，很难受的。所以现在呢，大家也看得出来，好看不好看？非常漂亮，掌声鼓励好不好？可是那其他的朋友，他们要分享他们哪里？我们问问金帅好了，对啊，问一下金帅。金帅，你长得那么像范冰冰，你有整过容吗？其实呢，如果在几天之前，我可以说自己绝对是原装的。嗯，然后这几天你做了什么？哎呦嘞，就是有听说别人说那个男生嘛，眉眼之间要身材好看，然后就说要在山根这个地方打一点那个玻尿酸，然后就在前几天，然后就打了一个。所以你很爱美喽？也还好吧，不是特别爱美。不是那么爱美哦。OK， 好了，我们也谢谢金帅啊、哦，掌声鼓励。好，接下来我们看下一题，来下一题的题干请出现。亮瞎眼，价值多少的心愿红包？3000。3000。题面是什么？请看。这个人好面熟哦。那也希望大家呢都能喜欢范范范玮琪。好，我现在要出第一道题目喽。请问，第一次约会就接吻，正常吗？在干什么？好可怕哦！这不是我上车。好，哎呦！我跟你讲，我有一句话，见周就是矫情，送你受不了。范范不知道他录这个事，我不知道他干什么，阴魂不散。那你觉得他为什么问这个问题？该不会是跟你第一次约会有关吧？他跟我的第一次约会没有，完全没，连手都没拉过。那个时候，黑人是不是做了一件事情让你印象很深刻？就是他放了这首歌给你听。对啊，为什么会有这首歌？因为大家都知道你的故事啊。有一个故事啊，要跟大家报告一下，说黑人第一次约范范呢，就放了一首歌，就是我们现在听到这一首歌是 Boys to Men 的 I Will Make Love to You， 我要和你叉叉圈圈。我丈夫那时候他就是英文能力差，对，然后他就是那个对第一次跟我约会就说。
啊，我觉得我找到了一首我们两个的主题曲。然后当时我就有一点点害怕，我说我们第一次见面就有主题曲吗？我说好了，也算可爱，来放来听听。一放下去就是这首 I'll make love to you。 当时我就很想，真的，我刚刚立刻检查那个锁有没有可以打开的，然后想跳车，太害怕了，觉得这个叔叔怪怪的。好，那现在问题就出来了，陈建州先生呢要请教了。虽然他第一次约女生呢、就给人家放我 I will make love with you， to you 啊、，to you， 太诡异了。with you 也可以，哎、，with you 也可以，差不多一个意思了，好，大家都理解了啊。那么如果第一次约会就接吻正常吗？我觉得应该是对彼此比较有认定的感觉了以后。才就是觉得说，嗯，好，我要跟这个男生交往了，那我们再接吻。你跟你老公是几次以后才有接吻？嗯，我认识他很久，所以不算几次。可是我们是后来才交往。但是是你先主动？没有，是他先亲我，当然是他先亲我，怎么可能是我嘞？我这么矜持，你在干什么呀？好，我应该第一次，我觉得起码连欧洲的话都没有这么快。真的吗？对。不可能，西班牙是很开放的国家。开放不但它是一种思维，但是不是在于性，它是其实性开放的话，你讲性的时候一定要摆这个姿势。这个是不要强化那个动作，华少。五秒之后，请决定，5、4、3、2、1，正常吗？不正常。好希望你对哦。正常吗？请看。不正常，不正常，不正常，不正常。第一次接吻正常吗？第一次约会正常吗？我亲一下吓死我了。第一次不要接吻。好了，有39%的人呢是第一次约会就会接吻的，数据也很吓人了。在这个当中我们要跟报告一下，在中国的版图当中，哪一座城市第一次约会就可以接吻的成功率最高呢？你们知道是哪个城市吗？哪里？马上去。上海、啊。香港。哦。香港人口密度高。对，它51%的朋友就第一次约会就会接吻，也就差不多一半。香港人真的比较多，然后地方比较小，所以他走在一块就不小心亲到。是不是叫哎呀，不行。好了，现在呢，你们拿到3000元的心愿红包。接下来到体验题这边了，接下来这道体验题相当的劲爆。好，先看大屏幕，以下8位网友体验团，谁第一次约会就接吻，然后被暴打？那我相信第一个先把女孩子撇开。对，我也觉得，因为男生打女生这样太过分。总共找男生有王毅、吴宝，然后金帅，还有张宝福。你们来猜猜看，第一次约会，他可能要长得比较欠打。我觉得第一个张叔叔，我觉得先撇开吧。撇开了吗？为什么？我跟你讲，不对，因为我也不知道答案。我跟你讲，你听我跟你分析。好的。那像我们这个年纪啊，大家已经基本上可以接受接吻。但是在张叔叔那个年纪啊，那个年代耍流氓，怎么可能接吻？我的天哪！接吻罪大恶极。张叔，你是上海人吗？点点头，摇摇头。上海人。上海人。咋还宁啊？养妻啊，对吧？如果一养气嘛，一口气一个女儿，根本他想他阳气嘛，他上去亲一下，因为他亲一下嘛，人家就不就啪。我可以给你们一点提示了，是男的没错。废话。我觉得金帅，可能性不大，因为他是一个很漂亮，而且的话他很会说话，所以一般来说的话亲下去的别人不会打。哦，舍不得打。不舍得打。剩下王毅跟古宝。王毅看上去真的，我觉得蛮像是做这种事情的，是吗？其实男生都有第一次，就是王毅第一次约会都有这样的冲动了。一个女孩子站在面前的话，你不想亲下去吗？你看，你看，讲王毅都在笑，你看到没有？啊、你看到自己承认笑，笑这么开心。过来，我觉得不是古宝，因为可是古宝那么 Q， 谁舍得打他呀？古堡谁打得过他呀？也是，立马挥拳。对啊，来，我们来决定吧。王毅或者是古堡。王毅或古堡。好，倒计时，5、4、3、2、1，时间到，请说出一个名字。王毅。
是不是？谁？哎，王毅，王毅。下面都很多人说王毅呀、啊，确定吗？呀、yeah, ，你们都觉得是王毅对不对？对，他长得像对吗？他好无语哦。哎，那万一真的不是他，他不就很难过？躺枪。不是只有你知道。而且你还问大家说对不对？他长得就是很欠打，对不对？那万一不是他嘞？这样子，万一不是你，还要跟他道歉，真的要道歉。我没有，我说他长得像第一次约会像接吻。好了好了，你们已经确定答案了，你们答案是王毅对不对？对。OK。好，到底以下八位网友体验团当中，你要怎样？你是主持人，范范主持人啊？啊，好，这八位当中，谁第一次约会接吻就被暴打一番？那个人到底是谁呢？王毅把腿放下来了，请起立。道歉！你们这些人道歉！啊，大家说个对不起啦，一二三，对不起。来啊，我们一定要好好的聊一下。重点是古宝，你真的太出乎意料了。你可以跟我们稍微解释一下当时的事。那个时候应该还比较年轻嘛，但是那女孩子我蛮喜欢的，然后就约她出来，然后我们去看了电影。然后呢，后来我说，那我送你回家吧。然后那个女生说，不要了，就是你就，把我送到我们家附近的那个一个小花园。然后我就跟她说看灰机。然后她看了以后呢，然后她说这没有嘛，然后她就回头说没有，然后这时候我的嘴已经在那边了。你好贱、哦，天下去，好好的。好烂的，那是招厉害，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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厉害！等一下，我们继续听下去。然后呢？我不知道为什么，就是我把舌头伸进去了。啊！哇塞！看，太欠打了，这不是。然后这个时候就被打了两巴掌，然后我当下就呆了。那你有道歉吗？一直让他走了，应该至少也有很久了。你才醒过来。好啦好啦，谢谢你的分享哦，谢谢。下面下一周，到目前为止已经累积到多少了？来看一下，到目前为止3000元。哎呦，要加油了，要加油喽！不算太多，接下来各位难度真正大的要来了。摩天下美丽版天下，这里是由摩天下全程冠名的大型调查真人秀，你正常吗？我们继续今天的答题，来18禁，哇，5000块。很高，加油！题面是，请看，请看。滚床单的时候想着别人正常吗？这问题好犀利哦，真的很18禁。哎呦喂呀！怪了怪了，哎，滚床单的时候你想到的是其他人正常吗？性幻想就是很多人都会有那样子的幻想嘛。所以你是有嘛，对不对？我是有想过那个，不是啦。你说滚床单是？不是，我是有很坦白的跟我老公说，我很喜欢谁谁谁。哎，比如说我就在他面前就是完全毫不避讳的说我很喜欢袁冰啊。比如说他可能问我一些问题，比如说哎，如果李安大导演找你跟袁冰演《色戒》那样子的戏，你演不演？我说演什么都演，不要钱我都演，是这样子，对不对？真的，对啊，这是免费的，多好啊！我先承认好了，免得你们等一下要冰问你，快点快点！像我冰箱上面都会贴我很喜欢一个男生叫 Ryan Gosling。哦，我也是超爱的，超帅的。极品，然后我贴，对，就是完全无视于我丈夫的眼光，我就是会想到他，然后想到哇，你最觉得会有幻想的对象是谁，我就会想到他，我这样很奇怪吗？我相信滚床单说的话一定要注意力集中，要不然的话，你的不是熬了也不了了。你又来这个动作了。你可以想象你滚床单说你的老婆是一只牛啊。说得好，滚过去，我要征服你！阿累阿累，对不对？那也是别人吗？我坐不下去了。我要一只牛，一只牛在哪？还滚床单？哎，不要再做动作。好，到底你们的选择是什么样子？按照我的想法，应该大部分年轻人，我觉得还是在专一的，是不是？对，专一的。按照这个年龄段来说，我觉得还是比较专一。没有幻想，没有幻想。到了30岁或者20，就是比较有固定的女朋友之后，可能我相信。但是一般来说的话，做这个
应该有答案了吗？好，我那就依你的咯。对 ，OK。好，位，请把手放在推杆上。好，在滚床单的时候，想着其他人，正常吗？我们有400万人通过绝对私密的数据调查，将会给我们答案。当我数到一的时候，请你们做出决定，搬向正常还是不正常，好吗？好。5、4、3、2、1，正常吗？不正常。不正常。他们选了不正常。希望你对。到底是什么样？当然了，有些事情是这样，面对面对话的时候啊，未必敢讲，因为这个话题蛮私密的。是的。但是它又是我们生活当中非常健康和重要的组成部分。是。当我们私密调查的时候，给出的结论到底正不正常呢？请公布答案。正常吗？滚床单的时候想着别人，正常吗？正常。正常吗？正常吧。张叔叔也觉得正常。张叔也觉得正常。所以张叔叔常常想着别人喽。啊，没事没事啊，不一定要回答。幻想的。回去被老婆罚跪算盘。跟大家报告，我们的数据是，这当中呢，男女各占一半，也就是说，男生跟女生的比例是相等。大家都会想到其他人。他的高峰期呢是在31岁到40岁。好，在这个年龄阶段的时候呢，可能都有过类似的经验。这个年龄段有70%的受访者都曾经说过，他是想过这样的一件事情。但其实呢，很多人不肯承认这一点，是因为他会觉得那个是对伴侣的不忠，就是我应该跟你嘛，你永远都应该是吸引我的嘛。但我觉得这是一个道德标准啊。对啊，如果你不是精神出轨，要靠这个才可以滚床单的话，对专家的意见，从健康的角度来讲，那个都是非常 OK 的。对啊，只是美化了嘛。好了，下一道题，请看题干，神经力，价值多少的心愿红包呢？请看。6000元。加油！哇，越来越高了。题面是什么？请看。请问裤裆崩开过正常吗？这个太正常不过了。真的吗？你有吗？不光是裤裆、衣裆、外套裆，我都崩过。哎，请教你，外套哪里有裆？现在就有裆。外套哪里有裆？男人只有一个裆，好不好？你把外套叫裆了。唱，你以为唱歌？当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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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男人有裆，只有一个裆。首歌不是当当当当啊，是当啊，不是当啊。那范范呢？裤子裂开没有？但是我有走人行道，整件裤子退至脚踝处。什么？被人家踩。就是、太倒霉了，裤子脱掉，就是走那个天桥啊，然后我不是穿那种很嬉皮嘛，以前是长裙，然后脱去，对，太漂亮了。后面一个人贴我太近，要踩踩一踩，我想说，哎呀，下半身怎么这么凉啊？这样子，太惨了。后面的人也太讨厌了吧？真的。然后那时候你里面穿就是内裤这样子，然后整个被。对呀、啊，就是阿嬷大内裤，没有别的。对。来，裤裆崩开过，这题不难吗？当我们数到一的时候，请做出决定。3、2、1，做决定。正常，没有悬念。他们选择了正常。那么这道题他们答对了吗？请揭晓。没问题。高的，有68%的朋友呢都有裤裆崩开过的经历，而发生率最高的省份，大家知道是在哪里吗？在哪里？发生率最高的省份在广西省，因为在广西那边有76%的网友呢都自己告诉我们说他们有经历过这样的糗事了，几率很高哎，100个人里面76个人都有裤裆崩开的经历，他们要是同一天发生也是一个大景观呐、啊。今天是裤裆崩开日。对啊，完全可以破吉尼斯纪录哎！一天，广西朋友，谢谢你们的分享，谢谢。OK， 太棒了，好，到9000块了，到9000块了，9000块了，爸爸妈妈呢可以去法国了，9000可以去了，对，而且有饭店到了以后呢就要马上回来了，因为我们支撑不了在那边住宿跟吃饭都不行，哎，一餐都不行，一餐都不行，所以要继续努力了，各位，没问题。接下来呢是今天这一集摩天下美丽满天下你正常吗非常困难的一道题，哎呦我什么都不要、啊、他先讲狠话哎。接下来这道题光从题面上你们就感受到了，只能帮你到这儿了，哎，感觉很像是我要对你说的话，好了那就先这样了，我还不是他们能录到现在还没啊，还没要帮到底啦，帮人帮到底了，我们看一下值多少的心愿红包，请看。
7000。七千，哇，很高、哦。一道题就差不多抵掉你们之前的累积所有了。是的，加油。给我一点信心。好 ，OK， 加油。呀、yeah. ，各位朋友， yeah. 你们真的能答得出来吗？请看题面。哎呦，好紧张哦。父母跟你讨论性。哦、oh. ，这真的太难答了。我连我第一次月事来，我都不敢跟我妈讲。是她后来发现我有在使用卫生棉的时候，她才发现说，哦，我的女儿长大了这样子。其实我发现台湾人的话，其实比内地更传统，很难讲。那我们现在我们来问一下范范好了，未来如果哪一天你的女儿或你的儿子问了你的问题，对，她问说，妈妈，请问我是怎么来的？你要怎么回答她？我就会说。去问你爸，对，很好逃避的方法，很好逃避的方法。我有一个老师的，万峰老师。万峰老师，他大家知道吗？知道。万老师，开玩笑，万峰老师内地，我跟你讲不得了，谁人不识君啊？万峰老师，真的，真的，大家打就任何的问题打给他，任何问题他都可以回答你。万峰老师，万峰老师，我觉得我那个有点歪，怎么？你要那么直干什么？拿一张尺子用啊！有比那个什么医什么刀更厉害？大家好，我是万峰，我在中国杭州为您播音。我们的两路热线电话是，我们欢迎下一位打进电话的朋友，万峰老师，请说。万峰老师，我那个不是很硬，你要那么硬干什么？抓错误啊！我们现在给大家放一首歌曲，《玻璃青蛙从哪里来》。太好笑了，真的，我好想见见他本人。真的，开玩笑。我觉得每一个地方都需要一个万峰老师。我跟你讲，这个万峰老师啊，每天晚上10点，他节目叫《伊甸园信箱》，叫片头就不片头就是，妈妈，我是从哪里来的？专家呼吁性教育要从零岁开，太夸张，零岁你教他什么性教育？好想见见这万峰老师、啊啊、好想见吗？对呀、啊，好想听他的节目，都吓死，什么都骂。万峰老师，我交了一个女朋友，你今天多大？我大一，臭流氓！对不对？这么激动，对不对？对不对？全部的，他只要大学没有毕业交女朋友，他统一骂那个男人臭流氓，臭流氓，臭流氓，不读书不看报，臭流氓就想着这件事情。我肚子好痛，太好笑了，就这样笑出腹肌来了。我也有一点腹肌在那边长出来。好了，我们谢谢万峰老师，但是我们一定要还是得答题。跟父母讨论性不正常，跟万峰老师讨论性很正常。我快不行了，真的。但是普遍的话，我们中国教育是儒家教育，是这种比较保守、含蓄的。嗯，跟欧洲还是不一样的，跟美国还是不一样的。我相信中国人还是以传统的方式去教育孩子。哎、嗯、，OK， 好的，我觉得你讲的蛮有道理的。不正常，两位请把手放在推杆上。好，正常吗？当我数到一的时候，各位你觉得正常吗？五、四、三、二、一，正常吗？不正常，不正常。在你们将会知道自己的命运之前，我们有一段随机接访的 VCR， 看看街头我们随便采访到的这些朋友，他们是怎么说的，来听看。父母和你讨论过性吗？没有，没有，没有，有，没有，没有，没有，很少，会讲那么一点点吧。又说我们，我和我妈关系比较好。说过有呀，经常，我比我妈懂得都多呀。小的时候没有，长大也没有过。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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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般都自学成才啊。没有，没有，对，我没有过。好了，但是我觉得我们比他们懂得多。他们哪有我们懂得多？108式，爱情108式，现在最初说09式。年轻人懂得早，电视网上看得多了，用不我们的脚，用的我们小学人都知道了。好像大部分都觉得是没有讨论过，对不对？没有讨论过，没有讨论过。但是有两个阿姨说幼儿园都知道了。对呀、啊，他们怎么这么厉害、啊？因为他是万峰老师的听众啊，性教育要从零岁开始。好了，刚刚街坊当中不正常的占多数，但是他就是正确的。请揭晓。跟爸妈讨论性知识正常吗？紧张，紧张。不正常。哇，太棒了！哇，百分之大多数都觉得不正常。有88%的人呢都觉得是不正常的。
所以呢，爸妈妈呢这一辈要加油了。这道题啊，不仅是给我们提供了我们的成长，也为我们的小朋友的成长提供了一个警钟，好不好？好的，要帮助他们。好了，现在呢，我们来看一下目前他们已经一共累积到多少的心愿红包了呢？来，请看，哇，16000。情况没有很优哦，起码目前飞机票有了吗？没有很优，我们要往好的方向看，好的方向看。好，第一轮我们已经全部答完了，对，第二轮结束了。相比第一轮来讲，风险就大很多。对，每一次失败就代表着整个游戏的全部结束，甚至可能会代表之前努力的全盘否定。哦，超紧张的。接下来我们可要玩大点的了。本轮一共有三题，分别价值1万、2万和4万的心愿红包。第一题为必答题，后两题为选答题。每次答对都可以选择闪人或是继续，但要是答错的话，不好意思，第二轮红包全部清零，你只能带走第一轮的心愿红包啦。摩天下美丽满天下，各位，现在是你正常吗第二轮的答题正式开始。若雨范范，祝你们好运。来，好的，第二轮挑战开始。第一题，第一题价值10000元的心愿红包题干事，来，请看。呀，生病时你会首选中医还是西医？哎，一定是西医的。对，我头痛的话西医Aspirin 那个头痛马上立马就有效果。对啊，立马就有效啊。中药的话，我觉得他说的非常对，因为直接吃西医的话，其实输液效果最好，而且的副作用虽然大，但是效果好。但我从来没有怀疑过中医，因为什么呢？我运动受伤，其实是一般男孩子都有的。我去西医，铁打水，没事啊，铁打水自己回家擦擦吧。对啊，2次3次我都没好，我之后我去中医。把火罐针灸一次就好了，我相信中医的那种。所以其实你要看是什么样子的病，中医还是西医。好的，两位，请把手放在推杆上。好，生病的时候你的首选是西医还是中医？西医答对了吗？请看，西医还是中医呢？根据网络数据调查，400万人给我们贡献的答案是一万块有没有西医？哇，这个数字就漂亮太多了，确实是65%。住宿费有了，住宿费妈妈。65%以上的人呢会选择是西医。好，你们要面对的是大抉择，请问你们要拿着这26000离开，还是你们要继续答题？但是下一道题真的很难答。很难答，不怕困难，不怕困难。我觉得今天我有饭期，饭期给你。我口吃了，觉得他在这里帮我的话，我相信。可是他刚刚没帮到你，我刚快乐。OK， 没问题。拿这个钱回去，我爸妈说，那你还不如在国内游呢。所以一定要去巴黎。好。最初的梦，握在手上。阿磊。好。阿磊。下一道题价值20000块的心愿红包，但是这道题真的非常的难。来，请看题面，请问以下哪个时间最爽 ？A. 临界点找到洗手间。B. 确认没有意外怀孕。C. 给前任一个耳光。这太崩溃了，是不是很难答？哪个最爽？崩溃了，谁会知道哪个更爽？范范，你之前不是整黑人吗？爽不爽？爽。你那个是什么样的 idea？ 我一辈子都被他整嘛，被他欺负。就是他整我多，可是我整他，整如果整到的话，我就觉得哇，好像累积了。所以他那时候被你吓疯了，对不对？你做了什么？我就弄了一个那个信封，里面装了一些就是他跟别的女生合照的照片，然后我就说你被拍到了，你跟我解释清楚。他好像摔他，然后呢？然后他就说我没有啊，我说你再说，非常严重，都已经打到我公司了，现在要问我的说法。然后他就我没有，就是没有啊。但他有一点吓到，就想说是不是有什么媒体要弄他或什么？他以为是这样子，殊不知是偶啦。但是我觉得这三个我真的是我想不到哎。其实这样讲，就第一个呢，临界点的时候找到洗手间是男女生都 OK 的，对，大家都能感受到。第二个呢比较偏男性，确认没有意外怀孕，男生会比较紧张，就是女朋友可能不是太太了，女朋友说我这月没来，傻疯，这两个笑疯了，你们怎么这么有经验？你们两个怎么总是笑得那么开心啊？高三也是，
那第三个可能就比较像女生了，或者是男人比较绅士风度一点，我觉得。对了，男人做这种事情太烂了。一般来说，我相信别人答题的时候看到这个三个题的话，哎，他如果没有想到太多，他肯定是第一个问题。他第二个还是要想一想。你有注意到他的题面吗？意外怀孕，意外怀孕。不是我不小心，只是真情难以抗拒。不是我存心故意。只因无法防备自己。好会，好会啊！你知道他们为什么鼓掌？因为我们都是看这个广告长大的男生。你们好老派，你们内地很奇怪的，他不准做避孕套的广告，他不可以做避孕套的广告，但是他可以做人流的广告。就是他不允许，他不允许你防范，但是他允许你出错。所以我们小的时候看电视，常常有这种意外怀孕怎么办？以后下面的配乐就是不是我不小心，意外怀孕怎么办？只是真情难以抗拒，强生就各种泌尿上几楼的，就很讨厌。好笑，对不对？你们觉得是什么？我觉得应该是第一个了。第一个吗？你们不想想后果吗？临界点上厕所，大不了就是尿一身呐。尿一身谁愿意呀？但是如果意外怀孕，那就是生一个啊。那是一生，那个是一生哎，哪个比较狠啊？一生哎！天哪，哎呦，这个好难决定。我觉得还是意外怀孕，因为但是呢，我说的也不一定是对的。对啊，他有可能扰乱啦。向来推卸责任都是我们男人的强项。好，请问你们选择什么？不漏，来，五、四、三，谁一样？二、一，请选择。答案是一二三，临界点找到洗手间。确定答案了？我不确定，不要被我害了，就要回家去了。大不了坐火车过去巴黎。我们来看一下他到底答对了没有呢？我们先去掉一个错误答案。来，先去掉一个错误答案。哎，哎呦，这个一半一半了，哪个是最爽的？我们来看了，好不好？大家来看答案，好不好？你们都很想知道，对不对？自己都有爽的经历了啊，对不对？请公布答案，哪个时刻是更爽的呢？第一个啦！是滴滴滴滴，是当当。哎，我觉得还是听女人话吧。对，不要后悔，接下来就不一定了啊。对，现在就有46000元的心愿红包了，掌声给他们两位鼓励一下，好不好？好了，那么接下来我们来看最后一道题了啊。是的。最后一道题价值多少呢？成功的话就可以拿到86000。失败的话呢，只有16000。就是拿走第一轮的奖金。现在走呢，就是46000了。对。走不走？走不走？你决定啊！你决定。走不走？哎，你们这些人又不是拿你的钱，你当然继续啊！不容易啊，我到这边来，继续要拳头举起，46000，要不要继续？46000跟16000就差很多，差很多了，要考虑清楚哦。交过几个女朋友？5个。五个 ，OK 啊。少来，交过五个，真心真意的交过五个，那不是真心真意的呢？哇，要数不清啊！跟你讲，你这种人碰到万峰老师就是臭流氓。这个臭流氓，哎，这臭流氓，真心真意交过五个，因为有些人牵着手，然后你根本没有跟他发生有任何的性行为，我觉得这个不是女朋友。哦，有发生性行为的才是女朋友啊，我觉得。那你难怪刚刚差点要选二。哎呦哎呦哎呦，是不是？哎呦，把秘密讲出来。你了解女人吗？我还比较较了解我女朋友。要不要继续？因为接下来题目跟女人有关系，继续，继续吗？有，我们有这么好的两个人啊，在这里给我意见的话，我为什么不继续呢？来挑战，继续，我们来看40000元心愿红包题面，女人最大的谎言是什么？太难了，四选项：我要减肥，二不要嘛，三。说实话，我就原谅你。四，我就看看，什么都不买。太难了，太难了。是什么？太难了，太难了。我觉得不要嘛，可以先删除掉。不要嘛？嗯，没有不要嘛，要看语气啦。就是说我不要，
这就真的是不要，不要妈，不要妈，这就真的是不要妈，是情绪的问题哦。只有你们台湾女生才会不要妈，内地女生不要。对，有这么不要听到没有？对啊，man 到喉结都长，就是我要减肥这个并不是谎言，而是一个不能做到的事情。好期待答案。我要减肥，我要减肥，我觉得他不像是谎，他不是在说谎。来，不是在说谎。五秒钟时间之内去掉一个答案，去掉五秒，不要嘛。四三二一，先去掉哪个？不要嘛，先去掉，不要嘛，对，先去掉，不要嘛。好，剩下三个，我要减肥。说实话，我就原谅你，我就看看什么也不买。哪个是女生最大的谎言？你交过五个女朋友对吗？对。这五个里面有哪个让你印象最深刻的吗？有。他对你说过最大的谎言是什么？就在第一个和第四个之间。我要减肥后，我就看看什么也不买。是哦。我觉得最后一个可能最大。我也是，不对，你应该是常说这个谎吧？你应该的表现。没有啊，随便逛逛而已啊。在这个四个问题里面，其实最吸引女人的话就是，我就看看什么也不买。哎，好了，那你再去掉一个是什么？再去一个。五四三。二一，去一个什么？说实话，我就原谅你。好，两个去掉了，对吗？剩下两个里面，我要减肥和我就看看什么也不买。你选什么？你选什么？十秒倒计时，全场帮他。十，你的九八七六五四三二一，请选择。满手都是汗，我的天哪！来，选什么？选什么？请把推杆推向正常，大声说出你的答案，请选择。一二三，我就看看什么也不买。好的。OK。一个年近30岁的男人，从小在西班牙长大。是的。说交过五个女朋友，那么他认为女人最大的谎言是真的吗？大家的调查结论就是这个吗？我们来看一下正确的解答。这道题，先去掉一个错误答案。啊，不要嘛，会不会？啊，我要去。啊，真的，是第一个被去掉的。对呀。现在，如果你答对了，你就可以拿到86000；如果你答错了，刚刚的40000都还给我。拿掉就只剩下16000，只剩16000，差很多哎、欸，这是天堂跟地狱哎、欸。他。对呀。答对了吗？再去掉一个错误的。啊耶！一半一半，还好。哎，忘了告诉你，我要其实呢，真的是口头禅。我想去掉哪个就可以去掉哪个的，没有啊，少在那乱啊！大家高兴一下嘛，干嘛了？好了，最后两个到底答对了没有呢？女士们、先生们，根据调查所得到的结论，女人最大的谎言是，请看，戳穿女人的谎言，请看。Cross your fingers。女人最大的谎言是，请看。原来是这一句，请看。他还不懂，还是不懂，一开始想要被我拥有。小朋友啊，见的女人还是太少了。对呀、啊，他还不懂，永远都不懂。一个拥抱能代替所有。哎呀。可怜了，所以呢，他只能拿到16000的报销上限了，你的心愿红包。不过没关系，我们掌声还是要祝他爸爸妈妈能够珍珠婚快乐。是的，谢谢，没问题，没问题。哎呀，也要跟不要太自责，不要太自责，是要跟全国的男性观众朋友们讲了。当女生如果跟你讲，你只要讲真的，我就原谅你，请千万不要讲真话，请千万三思而后回答。要不就你一开始就讲真话，有没有做过？有。对，臭流氓就来了，又臭流氓，又是臭流氓。我们掌声再送给范范范玮琪，谢谢，他给黑人永远幸福，谢谢。最后我们要谢谢摩天下独家冠名播出了我们的节目《你正常吗》，同时我们要感谢 QQ 浏览器、QQ 空间、独霸王子大全和金山影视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啦！谢谢你们！最棒的是，最重要的是，就是扫描荧幕下方的二维码参加《你正常吗》的线上调查，你的声音将直接决定每周游戏的结果。最棒的是，你还有机会来到现场挑战答题。下周同一时间，让我们继续《你正常吗》。最初的梦想紧握在手上。你正常妈的，我说的是这个是吗？这是我对他们不给我加工资的待遇产生的心理反应。来，你正常妈的。
各位亲爱的网络上的朋友，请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参与腾讯视频你正常吗的网上的右手右撇子，好，右手，一本刀，一本刀，你问一下黑人，他有借给我片子看啊，真的，所以你喜欢日韩的，不要思考，不要思考，啊，对，怎样，红豆，就这样跳一，对，红豆的阿雅，就这样跳一跳，就哎，怎么搞的？感觉有四个胸部，然后一发现不对劲，哎呀，赶快背对着，咚咚，瞧好，再转回来，这样。刘德华也有，他们开演唱会走到台前跟观众，嗨，大家好。下，我觉得要看想什么人呢，啊？为什么呢？因为如果你想的是在你身边的想父母干什么呀？诡异，第一次就是第一次就想父母，是吧？年轻的时候，大一，所以你现在告诉我们快要的时候，第一次的时候，快要的时候，大一发生的，马上要进行的时候，就想到，哎呀，明天会怎么跟爸妈交代？万一被发现怎么办？所以就忍不住了，是吗？怎么可能忍得住？你疯了！生病的时候，你会选中医还是西医？西医，比较快。你有密集恐惧症吗？没有，我常常去深圳机场。